大家好，我杨峰。今天9月13号，台海局势出现了新的变化，这个变化可能会导致中美两国走向冲突，西太平洋版的乌克兰局势可能就在眼前。美国国会在6月17日提出了2022年台湾政策法，由美国民主党参议员梅嫩德斯 （Bob Menendez） 与共和党参议员格雷厄姆 （Lindsey Graham）共同提出，本来是要在8月3日在参议院外交委员会讨论，那时候刚好撞上了佩洛西访台事件，中美关系紧张，情势紧急，因而把法案的讨论推迟了。这个法案很有可能会引爆新一波的台海风暴，主要原因是法案中美国将把台湾指定为主要非北约盟友。这个法案有几个引爆中美冲突的地方。第一，除了把台湾视为主要非北约盟友之外，台湾驻美机构还将改名称为从驻美国台北经济文化代表处改为台湾代表处，把原本的城市名称台北改为台湾。这就像去年11月台湾在立陶宛设立台湾代表处一样，变成了准官方、准外交机构。台湾方面宣称这是实质的大使馆，这个说法请参考维基百科。这就引爆了立陶宛与北京的外交冲突。这个法案改变了美国与台湾的外交关系，等于变相的承认台湾的地位，而且隐含了承认台湾主权地位，或者说美国下一步就是承认台湾的独立地位，承认台湾的主权。第二，这个法案改变了美国几十年来对台湾的战略模糊政策，变成了战略清晰。去年拜登2度脱口而出，今年又说了一次会派兵保护台湾的说法。这个法案将会是在这方面一个变相的实践，把台湾变成了准盟友地位。基于以上2点，美国如果通过了台湾政策法，将有可能引爆一个新的台海风暴，并且是比佩洛西访台事件更大的风暴，并且中美关系可能会被推入一个比较难以预测、濒临冲突的境地。我们先参考一下立陶宛的案例。立陶宛允许台湾设立台湾代表处，引爆了中立外交风波，也导致北京对立陶宛经济制裁。美国这一次的台湾政策法比去年的立陶宛风波更为严重，也因此往后的中美关系更难预料，中美关系将急速下降。佩洛西访台之后，北京对美国实施了8项报复措施，5个暂停加上3个取消。3个取消是有关军事安全方面的。基于这3项取消，中美2个军事大国在军事上是缺乏联系的。如果碰到了更进一步的冲撞事件，两国在军事上的冲突很难说不会发生，这就埋下了军事冲突的风险。说得准确一点，由于8项报复措施中的3个取消，已经完全抹除了之前中美元首会谈的任何默契，往后只要发生重大事件，都有可能会打破中美双方暂时宁静的关系，让两国走向冲突，这不是危言耸听。第二，佩洛西访台之后，解放军在台海进行封岛演习。按照我们上个月的分析和判断，大陆解放军不仅仅是越过台海中线进入台湾12海里，而且将会是常态性的在台海进进出出，包括军舰出现在台海，让民众肉眼可及的地方。我们的说法是，解放军等于是在美国所构想的第一岛链拿下了半个台海区域，而不是点或线的突破。如果美国通过这项法案，北京必然会有所反应，有可能会再更进一步。
那么美国摆明的就是要逼解放军动手。怎么动手法呢？上个月8月4日，解放军演习的第一天，我们说，如果北京还有其他的后手，那就是启动了对台统一的进程。北京当然有后手了。8月10日，北京发表了台湾问题与新时代中国统一事业白皮书，这就确定了启动对台统一进程的说法。如果美国通过这项法案，那就是迫使北京把统一的进程往前移，同时也是美国想要迫使北京对台动武。美国这样的打算就是要在台海复制乌克兰危机。不过我们预期美国会在这一次的台湾政策法中采用稍微模糊一点的用词，动机是到时候美国可以振振有词地说，美国并没有改变一中政策，是北京破坏了台海现状。美国为什么要这样做呢？2个理由。第一个理由，美国仍然是采取切香肠的方式，打边缘战略，所以采用模糊的字眼不足为奇，可以预料。第二，到时候找借口，指责是北京破坏，指责中国侵略，要求北约的盟国对北京进行严厉的制裁，包括金融制裁。美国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在9月7日播出的电视专访预告中说，台湾周边发生军事事件仍然是一个确切威胁，因为中国并没有排除侵略台湾的选项，他正要与国会讨论一个大型的跨党派法案，以有效改善台湾安全。沙利文所提起的法案就是台湾政策法。看到没有？美国行政单位一直在吹风，说中国会侵略台湾。如果美国真的承认与中国的3个公报，承认一中原则，台海仍然是未统一的状态，是属于中国的内政问题，美国就不会用侵略这个字眼。之前美国只是说反对台海任何一方片面的改变现状，反对中国使用武力，现在是完全转换字眼，改用侵略这2个字，目的就是要在大陆对台动武之后，要求盟国跟着美国一起行动，对中国进行严厉的制裁。看来美国是等不及了。美国为什么等不及呢？这里就有很多的玄机。第一，美国想打铁趁热，趁着俄乌战争的热度，赶紧的把冲突扩展到台海来，趁着热度一举拿下中俄2国。当然，这个法案还没有通过，还是存在着变数。但是美国内部的确有不少人想要这么做，就看到时候怎么投票了，还要看拜登怎么说。这里有一个关键，俄乌战争开打之前，我们曾经说，一旦俄罗斯攻打乌克兰，美国将会发起盟国对俄罗斯金融制裁。同样的，美国也会在往后复制乌克兰模式到台海来。详情请参考我们今年1月18号的视频，中美俄博弈的死结，西乌克兰，东台湾，谁是大赢家？我们本来的说法是，美国会先乌克兰后台海，先俄罗斯后中国。不过这时候出现一个变数，乌克兰局势仍然持续着，而且欧洲现在正在艰苦的为冬天取暖所需的天然气做准备。如果等到明年或是后年才动手，就怕欧洲已经衰竭，不想动了。因此美国就想着打铁趁热，这叫做一不做二不休。问题是欧洲快要气结了。这里是双关语，应该说是有3重意义在里头。一是一些国家的天然气储备不够，冬天来时就要没了。二是在对抗能源危机这件事上，力尽气衰，
撑不下去。眼看着捷克已经爆发了7万人的街头示威，抗议能源价格高涨，物价高涨，三世快要气死了，被某大国拖累死了。在欧洲气节之下，美方却不管欧洲的死活，一不做二不休，再把欧洲拖上战场，不能让欧洲喘下气来。如果欧洲喘过气来，怕欧洲到时候不干了，不愿意跟着美国一起出手对付中国。欧洲现在是被赶鸭子上架，下不了台。在欧洲回归以来之前，再拽着欧洲拖到西太平洋战场上。一旦解放军对台动手，欧洲这只鸭子还在架子上，只好跟着美国一起行动。当然，这只是美方一些人的想法，只能说是算盘打得太好，实际上未必能够如美方所设想的。第二，美方焦虑了。去年我们曾经说，不要认为拜登的对华政策攻势凶猛。拜登在去年1月20日上任，1月23号就派遣了罗斯福号航空母舰打击群进入南海和中国对阵，叫板中国，并且还引发了一场与中国的电磁大战。其实美国方面是很焦虑的，怕胜不了中国，所以才一次次的对中国发动攻势。美国已经掩藏不住心中的焦虑。事实上，美国通过这个法案将会冒着很大的风险，因为一旦中美摊牌，美国想要同时针对中俄两国制裁中俄两国，那几乎是一桩不可能的任务。俄罗斯拥有丰富的能源与天然资源，是天然资源的超级大国，中国则是工业生产上的超级大国。中俄两国合起来，美西方难以同时制裁。拿俄乌战争来说，美国原本以为欧盟是俄罗斯最大的贸易伙伴，也是俄罗斯对外出口能源最大的地区。欧元又是全球第2大货币，欧元、美元相加，主导全球的货币支付。只要美欧联合对俄罗斯金融制裁，必然可以打垮俄罗斯的经济。没想到，美国与欧盟当初的设想完全被翻转过来，俄罗斯卢布反而坚挺，超越美国，成为全球最强势的货币，让美西方跌破了眼镜。比较起来，俄罗斯在金融领域上打得比军事战争更为趁手。那么，如果在这时候，美国通过台湾政策法，中方不退让，反而选择了摊牌，依照制裁俄罗斯的经验，难道美国会取胜吗？更何况是同时金融制裁中俄两国。但是美国等不及了，因为没有其他的招数可用了。我们的看法是，美方最好不要轻易尝试，轻易尝试一翻两瞪眼的结果，美国的霸权会提早结束。过去大家还会担心美国对中国金融制裁，现在看到了美西方对俄罗斯金融制裁的结果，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强大的威力。可能有人会说，中国并没有俄罗斯那样的能源与天然资源，中国无法抵挡美西方的金融制裁。有关这方面，我们以前说过，不再重复。1月初哈萨克的动乱之后，我们说这是中俄两国练兵的机会，在军事安全方面练兵。3月1日，我们又说，普京在2月24号向乌克兰发动军事行动之后，美西方对俄罗斯金融制裁，这是中俄再一次练兵的机会。这次是针对美西方的金融制裁。重点在这里，美西方对俄罗斯的金融制裁还没有结束。如果这时候因为北京对台采取军事行动，美国同时对付中俄两国，对其金融制裁没有胜算。对中方来说，
只要在这方面持续准备，减少损失就可以了。事实上，中方已经在做准备了。第一，抛售美债，减持美元储备。8月的消息，根据美方财政部公布的数据显示，中方再次抛售了130亿美元的美国国债。在此之前，中方已经连续6个月抛售美债，并且连续3个月大幅度抛售美债。8月份，中方所持有的美债总额为9678亿美元，跟去年12月相比，仓位减少了1130亿美元。第二，中国增加黄金储备。中国抛售了1130亿美债之后，中国加快了美元转换黄金的步伐。今年7月，中国从俄罗斯进口大约1亿美元的黄金，环比增长幅度超过750%，同比更是达到了4800%。还记得之前有关美国与欧洲限制俄罗斯黄金进入美西方的市场，我们说俄罗斯产出的黄金不愁卖不出去，只要俄罗斯生产的出来，中国尽可以全部吃下。这是6月的视频，美方限制俄罗斯黄金，中国乐坏了，那是正中下怀。中方从俄罗斯大量进口黄金，俄罗斯媒体还因此说，中国大量进口俄罗斯黄金将加速美元的贬值。整体上，这是中俄合作进行去美元化，我们改用美西方的术语，减少对美元的依赖。另外，中方购买俄罗斯黄金，一方面也是增加外汇储备中黄金的比例，对冲美元储备过多的风险；二方面，降低人民币贬值的压力。中方其实已经在做了，在应战了，只是速度可能还不够快。但是随着美方的压力越来越大，中方去美元化的速度也会加快。另外，美方打这张牌还有一个背景因素，11月的中期选举，现在距离选举只有2个月的时间。如果美国推出台湾政策法，将直接冲击美国的中期选举以及台湾的9合1选举，两者都在11月举行。对美国来说，拜登政绩乏善可陈，越到年底越会冒险。如果是以前，比如说20年前，在重要选举之前，美国行政单位通常不会主动出台重大措施，尤其是国际重大措施。但是2000年之后，美国的政治生态大变，不能用以前的惯例来判断。没有政绩，选情又低迷，就可能会出怪招，冒险。2020年的美国总统大选之前，民主党批判特朗普，说特朗普会采取激进的措施，在台海冒进。现在的情况反转了，民主党比共和党还要激进。8月初，佩洛西访台事件就是一个明证。对台湾来说也是如此，美国要打台湾牌，民进党高兴得很。一方面认为有利选情，二方面会觉得距离独立又往前迈进一步。一些人认为，只要北京对台强硬，民进党会退缩。我的看法是，民进党不理解这样的风险，也不会去理会，哪里会知道乌克兰所处的险境呢？就算民进党中有少数人知道凶险，但是这些人不会成为主流意见。现在来谈一谈我们的看法。如果美国通过台湾政策法，北京可能的应对方式有哪些？如果美国通过了法案，北京不得不反应。如果不应对的话，那就反过来，有可能一些其他的国家会跟进美国的做法，提升与台湾的关系。为了要制止这种情形，北京一定会处理。不过这里有一个处理上的难度，美国通过这样的法案，却没有派军舰到台海来，
进入台海，那么北京就难以找美军算账，失去直接针锋相对的场子。这就是美方精明的地方，利用法案，然后把难题丢给北京，也把难题丢给台湾这边。所以比较有可能的就是制裁外加军事行动。在制裁方面，由于这会是美国国会通过的法案，北京如果对美国实施制裁，会有一个难度，需要世界的选择制裁的对象。一个可能的情形是，对于今后访台的官员或议员，谁去了台湾，就对谁制裁。另外，也有可能对美国实施产品出口限制或是进口的限制。之前中美双方没有出台更多的加征关税，那是因为中美签订了第一阶段的贸易协议，双方协议不再增加新的关税项目。不过2年期的第一阶段贸易协议已经到期了，双方不再受到限制。不过北京有可能还是会避免新的贸易争端，可能会采取美国的方式，选择性的实施进出口限制。对台方面，当然也可能会制裁台湾。8月的时候，限制台湾农渔产品进口，以及对台湾天然砂的出口。在军事演习方面，8月的丰岛演习就是一个参考。不过这一次可能会延长天数，直接打击台湾的对外贸易。只要延长丰岛的天数，台湾对外贸易将立即受到影响。台积电对美国芯片的出口当然也会受到影响。这个方法就是借由制裁台湾、封锁台湾，把影响传导到美国。如此，谁还会说大陆没有好的办法呢？事实上，也只有乌克兰的泽连斯基当局以及台湾的民进党会愿意接受美方这样的摆弄，忽略其中的危险。这已经不是风险，而是直接的危险。美国给予泽连斯基的是加入北约后可以得到保护，美国给予民进党的感觉是让民进党误以为有独立的机会。反过来看，也都是泽连斯基当局与民进党的遐想妄想。今天的分析和推理就到这里。如果法案真的通过，我们再做更进一步的探讨。这里是风云天下养蜂时评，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会。